沈阳市万柳塘公园有一片冰场，32年来吸引了众多学滑冰、展身手的人们，点燃着冰雪运动的热情。新春走基层，我们跟随记者一起走进这块冰场，去看看这块冰上的人和故事。晚上6点半，沈阳市万柳塘公园的冰场褪去喧闹，归于安静。夜幕下，两个身影推着一辆水车，一圈一圈在小雪中慢慢地走着，为冰场浇冰。你用了多少年了？这个可以也有年头了，有10多年了。十多年，这是后改造的。原来是小桶。这个属于中桶吧。万柳塘冰场的滑冰期从12月到来年的2月末，将近3个月的时间，几乎每个夜晚，赵宇都要这样度过。走着走着，就走过了32年。你这就是你冰场上的小家。对，这个是一个彩钢房。嗯。今天温度反正就是正常温度，还行，但晚间你体会到了，是不？这个温度你待这几分你就有点受不了了。突然的降温对刚浇的冰场来说是好事，只需等待一夜。第二天一早天刚亮，我们跟着赵宇一起给冰场打磨。这里熟悉，89年开始弄的，当时也没人弄，就自己来玩。每天早上看到亮堂堂的光滑冰面，赵宇都特高兴。在迎接冰友到来之前，抄家伙抢冰面。这就工具吗？对，这就抢那个处理的冰面瑕疵的。还有没？给我拿一个。啊，有。你给我拿。你拿这个轻的吧，这是最轻的。这个轻啊。你看底下可锋利了，这就是裁纸刀。这也是自己做的吗？对，给裁纸刀，他们那个一切的工具都是手做。对，都是自己弄的。它必须有重量。对，这要没重量压不住。原来我也是为了轻改木头吧，不行。每天早上帮着打磨的还有在这片冰上滑了几年、十几年、几十年的老友们。冰场的收费很低，80块钱一整个冬天，平均一天1块钱不到，70岁以上老人还免费。赵宇说不为别的，就为着那些老人家的热爱。这也是好朋友啊，有时候也是滑冰。你今年多大年龄了？81的。81了。81了。啊，晚上还帮我来烧冰。您滑多少年了？10年了，也有10多年了吧。有。冬天这样的是我家。今年60岁的赵伟也在这滑冰40年了。打小在这滑，到滑进专业队，再到如今当教练带孩子们滑，他对这片冰场、对滑冰情有独钟。10多岁开始滑，绝对、绝对的感情。东北小孩喜欢滑冰是天经地义的，不论是在冰上摔倒，还是在冰上飞驰，他们都是快乐的。因为冬奥会，这份快乐似乎也隐隐有了目标。你为啥喜欢滑冰？就是看奥运会他们滑得冠军，我就想为中国争光。你最喜欢谁？武大靖。为什么？因为滑得特别快。还有殷子薇。冬奥会让小孩子们兴奋，也让很多离开冰场很久的大孩子们找回了自己的记忆。我小时候跟我爷没事在后面那块滑冰车，滑冰车的时候吧，就感觉一堆人跟着站着滑，特别帅。嗯，那现在怎么想起来玩了？那就是因为冬奥会嘛，就是只要如果没有冬奥会的话，我肯定想不起来我还会滑冰这个。忘了有这个技能了。对，挺好滑的。不禁说是吧？不禁夸。主要是吧，也没经过什么正规的训练，完了都是自己随便滑一滑。赵宇说，他喜欢白天冰场上的声音，有冰刀划过冰面的声音，有笑声、喝彩声、加油声。30多年来，赵宇看着这块冰场，看着一代又一代人滑过，虽然寂寞，但是幸福。借着冬奥会的东风，赵宇希望未来能有越来越多的人爱上这项运动。万柳塘冰场为中国加油！正在火热进行当中的北京冬奥会，让带动3亿人上冰雪的目标从愿景变成了现实。而其中正是因为有了像赵宇这样的公益冰场守护人，让城市当中的一片片冰场汇聚起一代又一代喜欢滑冰的爱好者，也让一颗颗热爱冰雪运动的种子在这里生根发芽。